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P， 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在美国迈阿密参加了一个系列赛。那这场主赛事呢，是我近半年来运气非常糟的一场比赛啊。这一场比赛呢，发生的地点是在美国的迈阿密 Hard Rock Hotel。那这个赛事的品牌呢，是一个他们的自有品牌啊，名称叫做 Lucky Heart Poker Open。那这个系列赛的特点呢，就是它的主赛事有高达200万美金的保底，但是依照往年的经验呢，都会远超过这个金额。那这次也不意外，它是一场3500美金买入的赛事，然后超过500万美金的保底。这一个系列赛究竟有多运气不好呢？我们看下去就知道了。在今天的赛事手牌分析里面呢，我有挑选3手牌。首先呢，我们参加的是3500美金买入的主赛事的 A 组。那主赛事的 A 组呢，它的筹码量呢是5万的起始筹码。一开始有记录的手牌呢是在这个600、1200的盲注级别。那这手牌呢是我在 UTG 加1拿到了 AJ 不同花加注到2500，大盲位的玩家跟注。我们的筹码量差不多，有效筹码大约是40个大盲左右。翻牌是 J15，2张方块，1张红桃，底池6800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大盲位玩家过牌，然后我们选择了一个持续下注。那我当下呢，我认为我可以选择2种下注尺寸，我觉得我可以选择下注1/3，或者是下注2/3，根据这个手牌的类型啊，可能会有一些区别。当下呢，我觉得透过一个大尺寸其实还不错的，所以我选择下注4500，大盲位玩家跟注。转牌来了一张红桃2，代表说有2张方块跟2张红桃，底池15800。这个时候呢，他又选择过牌。我们的下注尺寸呢，我觉得最少会是一个2/3或者是更多，我应该只会选一种下注尺寸啊。那我觉得当下呢，我选择下注11000，非常好，原因是因为我可以轻易的在合牌选择 all in 这个下注尺寸，然后呢，大盲位玩家跟注。合牌呢来了一张红桃8，那红桃8它不是一个好像很明显的一个不影响的手牌哦，但我认为对上整体的范围呢，虽然它会有一些合牌的顺子，比如说像是 Q9 或者是一些97红桃或者97方块，但是你要知道的是呢，大盲位的玩家他还是有很多 J 的顶对，那这个踢脚呢都会是比我弱的，所以底池37800，这个时候呢，我选择了直接 all in 25500，这个时候大盲位的玩家他就弃牌了。那我觉得这手牌呢，就是如果我有这样子的顶对，我会希望拿到最多的价值。如果说今天是 QJ， 我可能会过牌；今天如果是 KJ， 我很有可能会选择一个比较小一点的下注尺寸，希望让他的 QJ 或者是一些 J9 之类的手牌跟注。所以这手牌呢，赢了一个还不错的底池。好，下一手牌呢是我在8人桌的 UTG， 这时候呢，我的筹码量有63000，我拿到了 A10梅花，选择加注到2500。然后 low 价位的玩家呢是一个职业牌手啊，他非常的厉害，他选择3次下注到7200。那我们在这个位置拿到 A10同花，我觉得预设策略应该都只会有一种啊，那就是跟注。好，翻牌是 K75，2张梅花，底池17400。我们的预设策略呢是过牌，这个时候对手选择了一个持续下注4200。那我认为在这个 K high 的翻牌，对于翻牌前3次下注的玩家来讲呢，它可以是一个全范围的下注。那对我当下的手牌呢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明确的跟注。当然，我也可以考虑加注。加注有加注的好处哦，原因是因为它很有可能会有 AJ、AQ 或者是一些9910 JJ、QQ， 它很有可能翻牌会考虑弃牌，又或者是它跟了一次之后转牌我再下注，我觉得这些比较弱的手对啊，应该都会弃牌。不管怎么样，当下呢，我是选择了跟注。那转牌是一张无关紧要的2，然后底池25800。这个时候呢，我选择过牌，对手呢又选择了一个下注尺寸啊，他选择下注1/3 8300。这个时候呢，我觉得如果翻牌没有加注，我觉得转牌，除非是一个对我有帮助的手牌，就是如果转牌对我增加了更多的 odds， 比如说增加了更多顺子听牌的机会，带上同花的话，那我才会考虑再转牌加注。那如果不是的话呢，我们的预设策略应该都是只有跟注，所以我选择跟注。合牌开了一张不是同花，但是开了一张10，让我击中了一个对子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底池42400，那我们的策略当然是过牌。对手呢想了一下之后，他也过牌。看到我的牌之后呢，他就是觉得好像合牌被我中了，所以才赢了这样子，他有点失落的感觉啊。我当下呢就赢下来这个底池。那从了这手牌之后呢，就没什么特别的状况，我们的筹码量一直没有特别的增长。最后一手牌呢是这个 low 价位的玩家加注，然后 CO 位的玩家跟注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在这个 bottom 位，这时候呢我有47000，当下的盲注应该是1500啊，所以我大约是30个大盲，拿到了 AQ 不同花。那我选择了 all in。那 low 价位的玩家呢弃牌，然后 CO 位的玩家选择跟注30个大盲。那它是1对9，然后我是 AQ， 所以我这手牌呢就淘汰出局了。
那我们 A 组呢淘汰出局了，没关系，因为我们也可以参加 B 组。B 组呢一样啊，是5万的起始筹码是在隔天，然后呢发生了非常多有趣的手牌。首先呢是在600、1200的盲注级别，low 价位的玩家啊，就是我，只有18000的筹码量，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状况，然后就输一点啊。有记录的手牌呢是这一手18000的筹码量，我拿到了 KQ 不同花，大约是15个大盲。那我知道很多玩家在这地方可能会考虑直接全下，但是呢，我认为呢，在现场的比赛赛事中呢，我们只要是超过15个大盲，基本上我们都要尽量的避免选择翻牌前的全下，原因是因为我们透过一个最小加注，有机会可以赢到一个更大的底池，或者是说可以增加我们自身的翻牌后的优势，所以我选择了最小加注，然后这时候 CO 位的玩家跟注，大盲位的玩家也跟注，所以是一个3人底池的状况啊，翻牌非常的好 ，KQ7 彩虹面。底池9300，大盲位的玩家选择过牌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选择了一个持续下注2500，CO 位的玩家选择跟注，大盲位的玩家弃牌，转牌是一张 J， 底池14300，而这个时候呢，因为我们的筹码量很少，所以在转牌我选择下注5000，啊 CO 位的玩家跟注，合牌是一张8，啊还是一个彩虹的牌面，底池24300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选择了直接 all in， 不到半个底池，我选择 all in， 然后呢 CO 位的玩家他想了一下之后呢，他选择了跟注，那我当然就开我的KQ， 那根据这个合牌 all in 呢，2位玩家都必须要开牌哦，所以他也开牌，他是 AJ 不同花，也就是他翻牌有一个卡顺，转牌中了一个第3那个对子，然后合牌就觉得啊，这个筹码底池比呢已经太小了，他觉得我有机会在炸胡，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想，反正他就是跟住，然后他就输给我。下一手牌呢啊，我觉得还没有讲到运气最糟，但是运气也不是很好啊。这手牌是什么状况？这手牌呢是弃牌到我在bottom位，我拿到了一对 K， 应该是黑桃 K 跟红桃 K， 然后呢我选择加注了2500，然后这个时候大盲位的玩家跟注啊，翻牌是 AA2 2张梅花，底池6800。那在这个翻牌面呢，以一个预设策略来说，大盲位过牌，我们这边持续下注的频率应该会非常的高，我认为会是接近100%。但我认为像是这种 KK、QQ、JJ 的手对，其实放在一定的过牌频率其实挺好的原因是因为它更有机会呢，在转牌，譬如说90不同花，转牌开一张9或10，让它集中一些更弱的对子，它有机会可以支付我更多的筹码。如果说像是 AA2， 基本上我下注它的范围只要没有 A 没有2，它有 A 它赢，它有2它也不一定会跟注，或者是不会输很多筹码给我。所以我觉得过牌呢，以一个预设的策略来说，可能不会有，但以实际上呢，我觉得还是有一定的好处所以当下我选择过牌，那转牌是一张梅花3，就是3张梅花在台面上，而这个时候底池6800嘛，然后大盲这个时候领先下注，翻牌过牌，转牌他领先下注了一个5000，那我认为我的手牌呢，如果有梅花是一个更明确的跟注，就算是没有梅花，我觉得相对以牌力来说呢，也是非常强的一个手牌。我们有一对 K， 我们只输一些有 A 的手牌或者一些随机的同花，但是以大盲位的范围来说，对不对？哪有这么容易就有中同花？所以呢，我选择了跟注。这时候呢，底池是16800，看到一张梅花6，4张梅花在台面上这个时候大盲位的玩家又下注了一个5000大约是1/3。那我觉得这手牌呢，相当的边缘。最主要的原因是，我觉得大盲位的范围呢，它很有可能透过这种小尺寸的下注，有可能是炸，但是也有可能是一些比较弱的同花，甚至是一些更弱的，我不知道，我会有2对可能会顺子，我觉得都有可能那我觉得当下呢，当我今天翻牌没有持续下注，尤其是一对 K， 在这种情况下，我还是赢一些炸胡的时候呢，对手的下注量，我觉得我的赢的几率应该还是有的，还是足够多的，所以我选择了跟注。这个时候呢，我看到一个很夸张的手牌，97不同花带一张梅花9，翻牌基本上它就是没有什么 odds， 然后转牌多了一个同花听牌，但是它的同花也不是很强，他选择下注一个接近满帕，然后合牌他中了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这把牌呢稍微运气有点不好，但我觉得没关系，我们输了一个小底池。好，下一手牌呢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翻牌前的状况，1000、1500的盲注级别，这个时候呢小盲位平跟，那我在大盲位有 A4 不同花，这个时候呢我觉得大盲位的范围，任何的 A， 任何的同花 K， 甚至是 K5以上2张10以上的手牌，任何的手对我觉得都是一个很明确正 EV 的 all in， 所以呢 A4 不同花呢是一个很简单的 all in。小盲位的玩家呢选择了 limp， 然后面对我的 all in 之后呢，他又选择了跟注，他看到他的牌是 K8 不同花，那我觉得是非常的合理他的手牌如果平跟，面对我的 all in 就是要跟注，他的手牌
当然也可以直接 all in 我觉得都是可以的啊。翻牌 KQ10啊，被对方中 K 啊，我就觉得还有机会。转牌开一张7，然后呢合牌我们只有2种牌可以赢，就是要么就开 J 或是开 A 了。然后呢这个时候合牌就开了一张 J， 就是让我成功的从2万的筹码量翻倍到了4万，回到了基本上是接近起始筹码。下一手牌呢？下一手牌是什么状况？下一手牌是一个单挑对决的状况。low 价位的对手他大约5万的筹码量，他选择加注到3500，这个时候盲注级别是1000、1500。那我在大盲位我有4万的筹码量，拿到了 K5不同花，选择了跟注。翻牌是 K12彩虹面，底池9500，这个时候呢我选择过牌。low 价位的玩家选择持续下注一个比较大的他选择下注6000啊，2/3，这时候我选择跟注。转牌是一张9，然后底池21500，这时候我还是选择过牌。low 价位又选择了持续下注半个底池11000，然后这时候我选择跟注没有顶对，跟注2次，觉得是非常的合理。合牌开了一张8，然后底池43500，这时候呢我们的预设策略是过牌，然后他也过牌。那当他过牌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赢的机会非常的大，然后我就开牌，我是我们这个中了顶对嘛，我 K5，然后很弱的踢脚，然后呢他也开牌想要开给我看他是 A10同花，他就是输给我。下一手牌呢也是第一天的最后一手牌这手牌呢是我在 high 价位，我有6万的筹码量，然后在1000、2000的盲注级别，我拿到了 A8不同花，那我选择加注到4000。那小盲位呢是一个筹码很多的玩家，他选择跟注翻牌是982，底池12000，这个时候小盲位过牌。那我们在这边的持续下注频率呢，我觉得在这种9嗨以下的翻牌呢，对上小盲位，那大家知道小盲位其实会有非常多的这种10J 啊、JQ、KQ、KJ 之类的手牌，所以它的手牌范围不会像大盲位这么弱、这么宽，所以我们的持续下注频率呢也不会这么多。那我觉得当下我们中了一个中对，我觉得很适合放在一个翻牌过牌，然后适合到摊牌的一个手牌。那当然根据这个转牌或合牌，我们可以有一定的频率可以再拿价值，所以翻牌他过牌，我也选择过牌。那转牌来一张10，那他也选择过牌。这个时候我觉得10是一个更明确的过牌，原因是因为我们就说了嘛，翻牌前的对手的范围在这个翻牌跟这个转牌，它有非常多这种不管是 JQ、KQ、KJ、10J 的手牌所以这张10其实对他的帮助是非常的多。那如果说它的范围是一些比较弱的手队，比如说66以下的手队，那不影响嘛，因为我们 A8还是领先这些手队，所以转牌呢是一个更明确的过牌。这个时候呢，我还是选择过牌。合牌开了一张无关紧要的低牌，一张3这个时候呢，对手在12000的底池，他下注一个5500，那他下注一个5500，我觉得我们的范围第一个，我们算是一个相对顶端的范围，然后我觉得它会有足够多的炸胡，虽然说它会有一些10甚至是一些9的组合，它会价值下注，但我觉得我还是赢太多的炸胡，所以呢，我选择跟注。这个时候看到对手是 KJ 同花，他就是一个 K high， 然后对就输给我，所以呢，很顺利的进入到第2天的赛事。第2天的赛事呢，才会是我们今天影片的重点，因为有非常多有趣的手牌。